之前一直用这种方法强迫你和我做朋友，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你们确信这儿真的有钢琴吗？就在这幕布后面，有人听到过。这个剧场有一架旧钢琴，有人就编出了这么一个故事，实际上我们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人听到过琴声。听到琴声了。我记得我回剧场里面找手机，我们跑进去一看，我就已经躺在地上晕过去。为什么只有我能看见你啊？慢了吧，真气啊。哎，对，你来来来，好，走吧走吧，上，冲我来，好，你跟我打，开始。还有一个红哥，你让一下。哎，还有一个男哥，刚才。下不去手是吧？你想要吗？要，还有一点，我给留了一半。你能不能不要瞎说了？这不是什么名字。来，马上啊！好。哇啦哇啦冰冰，呜咿呜啊啊，清清哇啦哇啦冰冰。我有一个梦想，我长大了一定要去当一个社会人。我爷爷奶奶听了可高兴了，奖励了我最爱吃的大嘴巴子。我这次上次跟我们不一样，这次。
但是真的，我们吃饭也不只有一个人。你摸一下那个材质。材质。是不是？哦，你肚子那个材质是太后面的黄花梨木的。你走了，谁来替我们打工啊？我管你的单身。你要是下雨过去了，谁来替我偷电瓶啊？我看不出来，张浩姐，如果我有点困了，梦想，三台两个人是，帮你洗。别着急，我待会儿让你开起来。快，三台两个人。把我们一起摇摆，腾腾腾腾。开那个。来，预备，开始。你是谁？